环球网综合报道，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3日前往台湾南部嘉义县复选，除了向乡亲们推荐国民党县长参选人吴育仁外，马英九也呼吁选民支持国民党。他表示，年底选举对台湾很重要，若国民党没有赢得选举，2020年就没有希望，希望民众一定要支持国民党。据台湾联合新闻网3日报道，马英九近日南下嘉义县为国民党籍参选人辅选。他说道，民进党执政两年多，台湾经济变差，因此嘉义及高雄人口外流严重，高雄下届立委席次因而少一席，台湾经济差，影响最严重是农产品外销。高雄有一位林姓菠萝果农，因菠萝无法外销大陆，今年可能亏损新台币1000万元，约人民币224万元。马英九说，两岸关系不佳，农产品要外销大陆，需看产地证明。若是民进党执政县市，大陆根本不考虑。国民党执政的台东县菠萝今年就外销大陆有500吨。马英九认为，民进党执政嘉义县17年，进步有限，他推荐吴育仁是好人才，可以为嘉义县带来改变。若是嘉义县民众给吴育仁一个机会，就会翻转嘉义，不仅经济会改善，人口也不会继续流失，农产品更能销往大陆。随后，马英九前往东石鱼市场，一名杨姓鱼贩哭红了眼眶，拉着他的手说，这几年经济没有带动起来，生意很差，销量还不到以往的一半，生活实在很辛苦。杨姓鱼贩哭诉道，他在鱼市场摆摊35年，这几年最差，自从政党换人全部都坏了，生意差几成他已经不会再。他指民进党执政没改善经济环境，没有带动民生经济，而马英九在任时做得很好，对比现在的状况让他感受很深。为此他当众呼吁马英九再出来选领导人，但马并未正面回应，只是安慰了对方。民进党当局自2016年上任以来，内忧外患加剧，岛内经济发展滞缓，观光行业萧条惨淡，邦交国接二连三与台断交，涉外空间也屡屡限缩，民众怨声一片。6月11日，马英九在出席2018第五届两岸经济论坛时，就向蔡英文当局喊话，必须改善两岸关系，恢复两岸互信，因为两岸关系倒退，对台湾无论哪个行业都造成非常大的困扰。8月，马英九在参加台北大学哈佛营活动时，又一次呼吁台当局回到九二共识。他表示，蔡英文当局否认九二共识造成两岸对立的现状，但蔡英文却不认为而有模棱两可的政策。对此，他喊话蔡英文，拜托回到九二共识，会发现很多是不一样。